中华美食到了台湾以后变成一个什么样的风貌呢？我们应该要先谈谈它有了哪一些不一样的质变。我们都知道中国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地方，它算是领土啊非常幅员广大的地方，所以呢能够涌来台湾有各省的那些各省的那种族群，所以有北方菜，有南方菜，有东方的，也有西边的。所以说呢，你说你想吃湖南菜，想吃云南菜，想吃四川菜，想吃广西菜，想吃江西菜，哦，这么多种口味呢，在台湾呢都变成一个族群的大融合。所以说，你说这样的菜到了台湾，可是呢，你在台湾能够买到这么多不同省份、不同地域的那些调味料跟食材吗？可能有点困难。虽然台湾是宝岛，可是台湾的宝岛呢所生产的一些天然的一些非常棒的一些调味呢，也被这一些非常懂吃各省份来的一些美食家、厨艺家把他们发掘得非常的好，把他们做了非常棒的运用。所以说原本在中华内陆的八大菜系里面的很多菜，在台湾使用到的食材，在台湾使用到的那种新的一种不同的调味呢，让这些菜呢呈现了不同的风貌。如果说你今天是四川的父亲娶了一个广西的太太，或者是一个湖南的爸爸跟这个闽南的新娘结婚了，所以他们的再下一代吃出来的食物呢口味又不一样，有来自爸爸的母食，有来自妈妈的母食，然后还加上孩子他在学校里面跟同学一起融在一起不同的便当口味。所以中华菜系到了台湾以后呢，它变得更丰富更多貌了。所以非常多的一些海外的那些华侨，以及甚至于是从中华内陆来到台湾的人呢，发现为什么中国菜在台湾可以吃到这么棒，这么不一样，这么丰富多变，这么让人家觉得令你超乎想象的一种滋味，那也就是一个族群大融合的结果。所以你在台湾因为不同的家庭、不同的这个饮食习惯、不同的饮食的那种风味，所以说会有很多的特色你都可以在台湾发掘到。所以说中华菜到了台湾的质变是一个非常完美的结果，因为它更具多元化的风貌。